想这次非常感谢我们教育处能够安排这个部分高中校长可能我们南投县很多高中，那能够先安排那当然如果像县立高中我今天终于以高中校长的这样一个阶段来跟大家做一个报告这个真的非常感谢我们处长我想旭光高中各位并不陌生常常到旭光高中来开会。那旭光高中本身也是特教资源中心。那未来当然我们科学馆这个完工之后那也是我们县的这个科学教育的一个中心更是我们未来如果空手道馆昨天许阿甘议员也非常关心空手道馆的一个进度那目前这个成绩最好的是亚运金牌那亚运金牌当然是奖金学生300万这个指导教练的300万目前成绩是最好。那在2020年将是我们奥运正式把空手道内入这样一个比赛的一个项目所以说我们很期待2020年在这个奥运能够得奖得奖的一个学生当中就可以听到旭光高中4个字这是我们所共同的一个期待。好，那再来这个学校特色简报因为15分钟真的非常少那但是要重点式的把学校的一些特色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还好各位常常到旭光大概都很了解这个旭光是我们前县这个唯一的县立高中，也是教育部认定的一个优质高中事实上旭光高中在所有的全体的这个行政同仁跟老师们的共同努力我们校务评鉴也是1等奖跟我们在座的几个学校都是1等奖这是相当不错的。也就是说，我们南投县的高中真的都不错了就近入学就能够就近来圆梦那接着我想在这边这个是爷爷我很喜欢用这样一个方式来跟我们同仁勉励事实上在学校大概有3个团队可以来形容一个叫做野鸟团队就是说大家很认真，自己做自己的事，但是那个目标方向是不一致的，甚至有时候会对方向刚好相反，或者是对冲那这样的学校很难有特色。那再来就是螃蟹文化，而且螃蟹文化也是一般学校很普遍的现象。哪一个老师愿意来努力去把他自己所学把它奉献出来，一定有人会去把它拿下来哪一个老师愿意来协助解决学校的行政困难，那可能在同仁当中说你为什么那么鸡婆我想各位中小学校长们，你们应该感同身受那个叫做螃蟹文化那我们要的就是一种野雁团队。野雁团队就是说我们在辛苦当中当然我们有很多的声音，这种声音是掌声绝对不是嘘声而且透过大家的互相的一个轮流，实重的工作大家一起来那如果累了就到旁边借着大家的力量能够继续我们的目标前进，那通常可以多上70%以上的这样的距离这个就是一个野雁团队。那这里是一颗太阳，旭光不止1颗太阳，旭光有几颗太阳？有9颗太阳对不对？也是说正能量的一个所在那当然旭光也有旭光的历史为什么当初改成了完全中学？就是经过投票应该有2个名字，一个叫做草屯高中一个叫做旭光高中那就是因为大家觉得说旭光这个名字真的非常好，在草屯街上如果往东边一看在以前都是太阳出来的地方所以叫做旭日东升就是那个地点就是旭光高中那这个是有这样一个意涵。然后这个教育之美在于多人共融多色共存，我想这个相当重要。尤其我们现在多元价值、多元文化怎么样能够去这个容纳多元的声音我想这个是我们校长要来努力的。好，
那接着学校的坚持那在民国57年这个是惠民中学的成立90年就变成这个旭光中学再来91年改制为旭光高中设立体育班，101年这个校务评鉴1等奖被认证为优质高中。那另外我想每一个学校如果没有一个学校的关键性的一个事情那我们把科学馆列为这个是教育部这个是旭光高中的大事，也是我们南投县的大事，总共8400多万。那非常感谢处长非常用心帮忙学校2600万这是我们的县委要负担的，其他6400万这个是由教育部来补助的这个经费相当的一个庞大，所以我们县长也是希望说能够好好的来用我们这样一个科学馆好，那接着学校的人数这个高中部21班那21班呢就是7+1普通班6班，体育班1班一个年级那国中我们一直谨守分际12班这个再多就必须要辅导到其他的附近的学校那我在旭光是第7年。7年来全部都是12班当然也有很辛苦的时候，必须把一些可能要练旭光的一个学生，把他辅导到我们附近邻近的学校因为我们是总量管制学校。那为什么总量管制？因为我们本身整个校舍是不足的校舍是不足的那这个我们许阿甘议员一直很关心说学校是不是能够再成立一个体育班当然我们很想成立但是我现在比较头疼的就是说，假设明年在12班，那也许就没有办法那个空间再成立那个体育班，因为纵使空手道网盖了，它也是训练的场馆，没有教室真的没有教室这个就是我们想要去怎么样去克服这个部分好，那学生这个特教有8班，总共有65班那学生总数1763人那在2、3年前大概学生有2100最近3、4年减少了300-400位虽然班级数没有减，老师没有减但是真的学生减了不少这个就是我们要去因应的少子化少子化。那未来少子化我想不管是国小，不管是国中都要这个非常严肃以对因为只要有一个老师不如意就会可能会造成有一些学校的一个动乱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要很谨慎去做处理。好，那接着学校整个愿景那愿景我常常讲说旭光高中非常好的意思就是说，第一个绝对是了解国中的生态，更知道高中要做什么所以说我们的特色就是6年一贯6年一贯那在这边我们是德智体群美，那生命创意活力有指是透过学校同仁大家共同讨论的。那什么叫生命？生命的关怀我们在旭光写了很多的故事，有老师的故事，有学生的故事等下有时间再跟各位做这样一个分享。那这个是我们整个下来之后愿景的内涵总共有16个，那个是一个 KPI 的指标随时我们办活动，我们一定要去考虑到说，到底有没有符合这16项如果说有某一项太多了，我们可能就转到其他的项目来充实我们学校整个的内容。那再来就是诚正勤义那是国中时代的优良传统，不能把它给忘掉这样子所以我们就诚正勤义待人以诚，处事以正，学习以勤预尽以义这是我们共同努力的。那这个我想我们县长对非常关心我们的教育处长也非常关心就是看着我们的午餐那旭光高中有应该讲说前线最漂亮的餐厅真的前线最漂亮的餐厅，这个要来感谢教育处的一个协助我们透过大家的一个智慧不但是餐厅，而且是主题餐厅，是草鞋墩文化的主题餐厅。到了餐厅之后可以去了解整个草鞋墩的文化，以及中餐西餐的礼仪餐厅这个是我们处长跟县长都过去关心。那这个是蔡英文总统他早在100年的10月10号他就下乡去关心我们的一个空手道的学生然后他有承诺他一定会协助旭光高中能够继续来发展这样的一个空手道当场就给了5万块
5万块了啊。但是我们蔡英文啊，蔡总统，那这个是我们学生非常有气质的啦啊，这个旭光高中真的非常学生非常有气质啊，在这边念书哈，这个相片呢如果放大，大家看起来就觉得神似跟淑女啊。那再来这个愿景这个我们就列过了。好，那学校的特色总共有这些6年1贯社区高中的典范，这个不是我们讲的，那个是吴青山吴署长讲的这个有一次就在那个草山去这个有关于全国高中的这个友善校园的一个研讨，他们第1章就放了旭光高中的这样子一个相片然后跟我们一个学生叫做谢之毅，他考上台大那等一下我会介绍他为什么能够考上台大，没有补习，只是晚自习，透过老师的关心也可以上台大好，那总共我们的特色有这么的多因为时间的关系，我这个每一个我都有这个相关的串联的简报，但是我知道时间已经不够了那为了要让大家知道我这个校长的用心所以我还是要把它这个列出来有时间我想随时都可以来跟各位做一个分享好，那继续。那科技领航、旭光飞扬，这是目前我们旭光高中现阶段我们聚焦的一个目标。怎么样通过这种科技让这个教育能够发挥它更大的一个效果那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科学馆的相片。好，那科技方舟如果从我们中塘公路从南开工中看过去这个好像是南开工中校检的一部分，但是事实上是旭光高中，很多要到南开大学去南开大学，抱歉南开大学，结果常常从我们校园说，他要到南开大学的这个要去找哪一个处室事实上旭光高中看起来就像大学那种感觉。我们有延伸校园，那个延伸校园就是我们手工艺馆，我们常常带着学生去那边做手工艺的一个学习。然后我们的对面有全国最大的警卫室草屯分局毕业典礼根本不要在新闻说请警察去，前面就是那个100多人的这个警察分局，然后警察分局的旁边有这个数以40公顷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我们的公园那这个整个看起来非常漂亮，然后旁边又有南开大学好，那接着这个是我们整个一个科学馆。那目前科学馆要跟处长报告以及各位这个我们前线的校长报告的非常顺利很少这个工程进度是超前的，旭光高中都是超前预计在106年的2月6号要来完工了这个先跟各位做这样一个分享好，那再来学校的一个愿景我们说科学馆，那当然我们怎么样变成一个科学的一个中心从老师从行政，从家长从环境整个去做个营造那当然一个目标课程教学，然后培养具科学素养的学生，那兼具广度、深度、热度、速度跟长度好，那希望说从基本胜任到卓越那这个是旭光高中科学教育的绩效我们四个学校也都不错啦，不过我要跟各位报告旭光高中一直以来每年都是南投县科学科长应该讲说成绩最好的一个学校我们仅次于彰化高中，因为彰化高中它有正式的科学班那我们很期待如果说我们科学馆能够建好以后，引进我们一些大学的资源那我相信我们能够急起直追那当然我们也都很愿意跟我们的高中，跟我们所有的国中小来做这样一个分享。那这个是我们历届的一个科长，国中的不在内我想今天是针对高中去做一个报告所以我就只类国中的每年都代表我们南投县去参加全国的比赛好，那这个是前3天的相片我说不是口号，而是能够去落实去做旁边就是我们这个林少武林校长，这是吴玉珍吴校长，那我们一起到北部去报告这是一个高瞻计划，能够把科技跟传统做一个结合
然后慢慢的这个现在是国中，以后如果说国小有兴趣那我们也会来找国小来做一个合作这个高三计划，科技融入传统技艺教学的应用跟研究等。好，那旭光高中为什么要选择旭光高中了那我想旭光高中里面联联方案、大省方案这个放心方案、摘心方案、爱线方案总共有5大方案，但是时间已经到了快到了还1分钟，我还是赶快秀一下了所以说我这个时间真的太短了应该如果一个学校1个小时比较能充分一点。好，那接着旭光高中的专案我们连续4年教育部的行动学习专案计划，今年我们也荣获优质行动计划的推展的优质学校那再来教育部的优质化计划，那这个计划大概是300万到500万所以旭光高中大概都必须要用晚自习假日时间来这个设计一些课程，让旭光高中的学生有多元的一个活动每年就有300万至500万，那总共有9年相当的多，还有7年的高中均质化的计划讲座。那这个水泥工的女含泪苦读上台大这个就是我们吴清这个吴署长特别推荐的没有去补习，只有晚自习然后很认真的，有什么问题问老师，也可以上台大也可以上台大。好，那再来。另外的就是1家6口对于是我们旭光高中的始终家长始终家长西中的这个都是念法律系，还有2个目前应该还在念一个国中一个高中，未来也会很不错的那为什么我要讲这个？报纸也有看出来就是念旭光都没有补习1家都是念法律系那目前老大已经考上了这个警政署的这个有一个那个公务的一个职位这个父亲特别来跟我分享好，那这个行动数位这个推动在地化再来旭光的一个空手道这个可以好好的再讲一下这个时间真的会非常少那再来温馨辅导、友善校园、品德第一那再来学校的特色等特殊表现这个大家就分享一下，还有良师典范我们全国最多的总统教育奖的学生就在旭光我想目前没有人比我们多的7个每年有时候1个，有时候2个全国最多的那这个很值得就是说提出来跟大家去分享，就是说在困境当中这个品德也好然后又有成绩才能够荣获总统教育奖还有良师典范我们都有了不管是师铎奖、信坦芬芳路心灵教育奖、全国优秀教练 Super 奖等都非常多了这是良师的一个典范。那学校的一个展望我们是希望通过努力这个有7点。顾敌拔尖无肉优肉兼顾这个是我们希望说把每一个学生都带上来的。那因为时间的关系但是也占用了时间不好意思感谢各位的一个聆听那我想我们县立的唯一高中一定会更加的一个努力让各位校长让我们南投县这个我们教育处得到回来我们大家一起来共同努力重点优秀的学生记得送到旭光高中来，好不好？那就近也可以到我们4个学校，那个也都不错了我们大家共同来努力。好，谢谢。就是重点就是把人才留在南投。